建立家族信託，讓資產傳承百年。家族信託係確保財富跨代傳承嘅關鍵工具，既可以幫助資產穩健增值，亦可以避免因遺產分割、稅務問題或者管理不善而導致財富流失。透過家族信託，你可以確保資產按照個人意願分配，為後代提供長期財務保障。建立家族信託嘅第一步係確定目標同受益人，無論係傳承俾下一代、慈善機構或者根據特定條件分配，都可以靈活規劃。同時，信託仲可以隔離外部風險，避免繼承時嘅法律糾紛，確保財富穩定傳承。選擇合適嘅信託管理人至關重要，佢哋將會負責管理同分配資產。所以一位經驗豐富、值得信賴嘅專業人士或者機構可以確保信託順利運作。家族信託唔單止保護財富，仲可以幫助家族成員學習管理資產。信託資金可以用於教育、創業、醫療等，確保家族財富可以持續傳承下去。